於一夜深深沉默的秒針，冥冥中給我輕輕感應這共振。於一夜陣陣停落的秒針，如潮浪般發生，護住兩如風，到夢曾陷入笨中，我能說放空2024年1月6日，我是希腊 GC 律所刘博远。今天来看这个第二个这个酒店项目，整个后面的这个 L 型的这个建筑啊，就是这个酒店，它一样啊，整个希腊这种周边的这种酒店项目吧，都是夏天干6个月旺季，然后冬天呢就歇着，然后第二年夏天接着干。这个呢，它酒店有一个自己的宣传片啊，我可以一会儿给大家贴在这个视频的最下方、最后方，看一下这个酒店在夏天的时候的运营情况。这个是这个酒店的老板自己拍摄的，整个从现在这个位置往这边大概150米啊，就是这个海了，也就是步行是可以走到海的。这个海滩是一个非常不错的海滩。然后呢，海滩的宽度非常长，大概得有将近40米到50米。整个海边这一条街上呢，我刚才捋了捋，大概得有上百家吧，这种餐厅啊、酒吧呀什么的，很热闹的一个旅游度假的小镇。然后这个我们也问了很多我们希腊的同事，他们也说希腊人是比较喜欢像这种地方的，因为第一，它的价格消费没有岛上贵啊，没有什么扎金索斯、圣托里尼那么吓人。像这个酒店呢，它一共是17间。标间儿就30平米的这种标间儿啊，酒店房间，然后呢，剩下有4个2室1厅啊，是60平米的，然后还有一个50平米的1室1厅，一共是22个房间。每一个房间呢是独立的产权啊，也就是说它每个房间有自己独立的供暖系统、独立的门禁、独立的电表，也就是说它在设计的时候设计的是酒店式公寓，也就是它是住人的。但是呢，这个房主这个老板现在把它作为一个酒店式公寓来整体对外经营，我看了它也是有一个这个酒店式公寓一个民宿的运营牌照的啊，所以现在目前是这么个情况。具体怎么个玩法，什么价格，我现在还没有摸清楚，但是价钱挺便宜的。我真的觉得这是一个比较不错的东西吧，这比前一个强。前一个我们现在大概率是给它 pass 掉了啊，因为那个比较老了，1970几年的建筑，我们觉得后期在运营上面维护跟维修成本会比较高。这个项目呢，这个房产呢是一个2010年的这个房子建筑的，所以它比较新，整体的设施没有什么再需要花钱的地方了。而且它现在整个这个酒店呢带所有的家具电器啊，也就是说所有东西都带。那我们后期的运营跟管理维护成本就会低很多。这个团购这个酒店呢也是。我们现在设计啊，就必须要租给我们啊，因为在后期运营上面，我们觉着利润还是比较可观的。我们还是老样子啊，就是会给大家一个年化3%或3.5%或4%这么一个收益率啊，就是您把这个房子租给我们，我们是租客啊，至少要租给我们8年。对，也就是说，您买这个房子，然后租给我们，我们作为租户，我们来租这个房子，然后我们来统一的运营，我们给您的租金，然后还有我们收的钱，中间这个差就是我们的利润了，好吧？当然了，要刨去管理成本。反正怎么说呢，我是觉得这个东西是比较不错的。它目前4个2居，一个1室1厅，然后还有17个30平米左右的标间啊，现在是这么个情况。那咱们来看一下这个酒店它的这个基础设施吧。像这个装的是插太阳伞的，这一溜还有那一溜都是插太阳伞的，它这一圈应该都是插太阳伞的。这个泳池比较大，这个泳池是72平米，在它房本的建筑面积上72平米的泳池，这边是2.6米的水深，2米、1米是这么一个坡形的泳池，那边有一个小孩玩的一个蘑菇池吧，啊，就这么个情况。这个是草地，它这个草坪上夏天都会做一些这种聚会呀，包括那边烤肉架什么的，可能会。它这个是收费经营的，它下面这个现在是一个餐厅的样子，然后但是它原房产这块就是原来的建筑图纸这块是3个客房、3个房间，所以呢，它要过户的话，还会把它恢复成3个房间啊。然后至于后期怎么运营、怎么管理，我们再设计啊。反正整个这个楼的情况就是这样。我们看。这个楼保持还是比较不错的，2010年的楼，外墙面可能需要稍微的粉刷一下，大部分都是没什么问题的。整个楼我们也都看完了，没有任何的漏水什么的。
它壁炉这块有2排，那块是有一个壁炉的烟道，这块有一个壁炉的烟道，所以不是每一个房间都有壁炉的，但是它会有大概1半的房间会有壁炉。啊，这个我们跟他们沟通玩法，这个我会设计一个新的玩法，好吧？啊，尽量呢帮大家用低成本，看看能不能这个把身份办了啊。就是我们在研究当中，也在跟他们这个房主，还有房主的律师、房主的会计师，我们在沟通这件事情啊。然后到时候咱们回 VIP 群里面干吧。我看了一下这个附近，从现在这个半圆到海边。从地图上看，大概得有将近20-30家现在在运营中的酒店啊，冬天不运营啊。这片所有的酒店都是只运营夏天，6个月，6个月挣1年的钱啊，冬天都是歇业的。然后到夏天之后都开始干活，所以这是一个酒店群，大概呢都得有，我感觉得有30多个酒店啊。你能看到这边大点的建筑全是酒店，全是这种酒店式公寓，全是这样的。所以我们一会儿研究研究怎么玩吧。啊，我们一会儿要往回赶了。这个位置呢，包括它具体的信息呢，我们都会发在它这个咱们这个 VIP 客户群里。还有一点就是什么？就是这个现在房主给我们提供了2023年夏天整个这1年的经营数据。他2023年这1年呢，咱们从网上能看到的订单信息啊，因为当然有一些是私人订单的。网上公开订单，它平均这个22个。就这个房产吧，啊，这个房间它现在平均的租出去是130天，就是每套房子租出去了130天，在6个月里面，也就是入住了4个月啊，空置率还是比较低的。它还有一些呢是黑色的，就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人家假如定了一个3天来这儿住，住完3天觉得还不错，人家再想续10天的时候，他就不在这个网上下单了，就直接在前台就给钱了，所以这个应该就不在他的这个税务的经营数据里面。所以这个东西做酒店嘛，咱都明白，对吧？他能避税就把税避了啊，这个也是前房主的一个行为，正常的一个行为，比较合理。所以呢，我们会再研究一下它的经营数据，然后到时候会给大家一个我们能承诺的这么一个租金，然后跟大家签署一个租赁合同。啊，这个是大概率啊，这个就是咱们下一个团购的项目了。然后还有这个在雅典东海岸的这个项目，这2个项目吧，我决定可能1周到10天之内咱们就上线了，可以开团了，好吧？然后具体的情况 VIP 群里面等我消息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拍一下这个房间，这个是位于2层，因为有风，我得推着点这门，来直接进吧，我得推着点这门。然后一进来之后就是一个很标准的酒店的房间，然后柜子到顶的柜子，这边现在它摆的是2个单人床，1米宽的，1米宽的2张床，旁边各还有大概80-90公分的地方吧。然后这边呢是一个小的早餐区吧，或者说是简餐啊，这边是有这个烤箱、电磁炉可以做饭，水盆、冰箱都是配齐了的啊。这边是卫生间。啊，淋浴区、马桶，然后水盆。咱们看一下对面这个阳台，这个是32平米，阳台还是比较不错的，阳台宽窄还可以，30的砖，36、18，1.8米宽，大概目测应该在5米长左右吧。能看整个的这个酒店的这个下方，它所有的阳台都是对着的，你可以看一眼那边的阳台，包括这边的阳台，都是对着的啊，它所有酒店的阳台。然后咱们就转回来，咱们去，它小的房间都这样啊，就是全这样，然后都是朝着这个酒店泳池的，没有什么区别。咱们就一会儿看，把头不一样，那没有多大区别啊。这个是把边的一个户型，跟那个户型有点不一样。一进门呢，这儿是淋浴区、马桶、水盆，这边呢就是一个客房啊，拐弯厨房在那块儿。床是一样的，2米。然后这是下面的院子，大概是这么个情况。这样的大概我们预计能买到3到4个吧，啊，能给他看看能不能做到6万多欧一个，反正就是25-26万，争取能买4个这种独立产权的，算什么房间吧。这是这个2室的户型啊，它是一个2室1厅，这边是厨房，电磁炉、冰箱、水盆，有壁炉啊。2室这边是有壁炉的，这边就是阳台，阳台也比较大，阳台等于是一个客厅套2个卧室，宽是1.8米。
长大概得7米多吧，7、8米，8米得。这个阳台是不小的。咱们看一下2个卧室。这边一个过道，这边就是卧室，直对着是卫生间。卫生间大概4.5平米吧，4.5平米。对，这个浴缸。这边就是2个卧室了，一边一个，这边卧室，这边柜子。卧室大概11、2平米吧，12平米这个样子。阳台这边是到顶的柜子。这边也是一个卧室。对，大概就这种情况。因为这个是现在他一个员工住在这儿呢。刚才一个希腊女的，这个女的是帮他管理酒店的。所以就大概这个情况啊，咱们设计怎么搞这个东西。这个酒店就是买这个必须得租给我们啊，这个我们必须要租下来，因为这个后期的运营会有一些利润。对我们这个，毕竟你商家嘛还是逐利的，对我们希望后面能给我们一个8年的这么一个管理权限，就是租给我们，我们会给大家一个租金。然后这样的话呢，就是由我们来运营啊，我们给大家租金，然后给完大家租金之外，剩余的就是我们的利润了啊，所以这是我们的想法。我们现在拍完了这2栋酒店，要坐船回雅典，船票，船票，坐船的票，然后就从这儿上这个渡轮，就回雅典了。我们来的时候是因为去看第1个酒店项目，所以就没有坐船。来接我们的船来了，要把车开上船。上岸了，都在这排队呢。已经在出车了，先下后上。